最近美國國會就住調高債務上限的問題爭拗不斷，民主黨就想增加稅收來削減財赤，而共和黨就想大幅削減公共開支，整個談判一度陷入僵局。到最後通過了的妥協方案，不但只沒有長遠地解決美國的債務問題，美債更加歷史性地被調低信貸評級。今次的美國債務危機除了令到市場失去信心之外，其實對香港的民生問題和經濟發展也都影響深遠。2008金融海嘯之後，美國為了挽救經濟，兩度推行量化寬鬆措施，大量發行債券，令到熱錢流入全球的新興市場。因為聯繫匯率的關係，港元和美元一起雙雙貶值，但同時人民幣又強勢升值。這些熱錢加劇了我們香港的通脹和資產泡沫化問題，令到我們消費能力下降，房屋、食品的價格不斷上升，加劇了我們香港貧富懸殊的問題。如果美國繼續大印銀紙的話，這些問題只會越來越嚴重，而我們香港人就束手無策。香港聯繫匯率制度在1983年開始實施，當時面對中英談判和香港前途問題，港元急劇下挫，香港政府為了捍衛港元，決定將港元和美元掛鈎。28年以來，香港政府一直都是用行之有效這個理由來維護聯繫匯率，但是面對美元持續弱勢，美國的經濟前景又沒有一個很明確的出路，所以社會上有越來越多聲音希望政府可以檢討現時的聯繫匯率制度，甚至乎將港元和美元脫鈎。雖然美元弱勢，但現實上是很難有一個貨幣可以取代到美元的地位。在人民幣還未能夠自由流通的情況底下，港元和人民幣掛鈎只會令香港變成一個炒家天堂，不利金融穩定。其實一個比較可取的方法就是將港元改掛於一籃子的貨幣上，容許港元在一定的範圍內自由浮動，這樣香港政府就可以更加主動、更加靈活地就著我們香港自己經濟發展的目標對利率和息率進行調控。其實過去28年以來，香港的經濟架構已經作出了很重大的轉變，可能一籃子掛鈎的策略會更加適合現在香港經濟環境和對外貿易的發展。有人會擔心改變現有的聯繫匯率制度會影響了金融和貨幣穩定，但是這個和美元掛鈎的制度正正是令到我們香港喪失了調控的主導權，我們很難透過貨幣政策去解決通脹或者其他經濟問題。有專家會指現在未必是一個最適當的時機去改變聯繫匯率制度，但是預期一成不變，我們政府是否應該認真檢討一下這個28年前定下來的制度呢？